我跟你说啊，你要多吃鸡蛋，吃鸡蛋补血的。我让他们煮了好多呢，喏，再吃一个。多吃点鸡蛋，拿着。我可以不吃了吗？我胃口再大，一次也吃不了四个。不是你别废话。 我的意思是说，你一次也没献过那么多血呀，我还没被撒过那么多狗粮呢。